在和田的巴扎哈，咱们来尝一下和田的羊蹄子。咋卖的，老板？羊蹄子？两个是5块的，一个4块。这个2个5块，这个1个4块。2个5块的划算一点呀。这个4个拿一下。皮鸭子有没有？哇，皮鸭子用完了吗？烂烂的拿一下，烂烂的。这10块钱4个的羊蹄子，这我还真是没吃过呢。哎。是自己带的皮鸭子吗？哎，这都10块钱4个的羊蹄子了，你还要啥自行车呢？那我就开劝了。它这胡辣的羊蹄子也香得很啊，味道还挺好，挺过瘾的。就是10块钱4个的羊蹄子，确实没有那7、8块钱一个羊蹄子肥。羊蹄子吃上 Q 弹 Q 弹的，跟吃肉真是不一样的感觉。你看这肉，有一大口很爽的。你来2个？我不吃了。那我就过把瘾了。它的胡辣羊蹄子真挺够味儿的。哦，最后一个了，我也不跟你客气了。把它扒下来好了。哇，你看，扒下来还是有些肉。这味道滋儿一下就来了，今天也算是小过一把瘾。